爱吃的菜要吃到腻，给你剥虾的人要一直在一起。所以今天是男朋友一定要学的酸甜柠檬虾，没有男朋友可能是因为你不爱吃虾咯。把柠檬切块，锅里一层薄油，虾大虾来一勺盐，白糖可以多放一点，除了可以提鲜，还可以让酱汁变得更浓稠，继续翻炒，包裹在虾上就可以了。酸甜可口，超解馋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